加拿大中文电台，中文电台。本周下午四点，吹吹音乐风，大人物 Star DJ。原谅自己吧，别害怕，他们说的话听听就好了。原谅自己吧，别害怕。加拿大中文电台的听众，你们好，我是 Linian。很高兴能再度担任本周的吹吹音乐风大人物，就在这个星期五吹吹音乐风中，让大家听听我的新作品 High Out。 我是 Linian。 在小心他心里想着什么，请为我